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刷刷刷，你自己看。哎哎哎，别走！你干嘛？妈妈就快给你了，你要不给我好好刷碗，你就不要吃我做的菜。我堂堂一国，你怎么？你后悔？当然。不后悔，我现在就是刷，你看着啊，慢慢吃一顿再剩的感情，你终究抵不过这美味的传言。朱可奎，闲得很是吧？没有没有，还有时间在这儿跟我刷就行。没有没有，我都刷完了，我还在刷，我一直在刷。